王子不要害怕，只是停电而已。伟大的国王，王子呢？在这儿呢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可爱。找朋友，找到一个好朋友，敬个礼呀，握握手，哎呀呀，是不是好朋友？再见。小朋友快请进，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皮皮。那皮皮跟小朋友们一起玩找朋友的游戏吧。你们不是我的朋友，我没有朋友。哎呀呀，怎么会有人没有朋友呢？对呀，没有朋友会很孤单的。为什么没有朋友？不知道，我的朋友都跑掉了。那就跟小精灵们做朋友吧。对，小精灵可以保证绝对不会跑。太好了！哎，我先给你们介绍蜥蜴小姐。蜥蜴小姐。他们也跑掉了。编花篮，花篮里面有小孩，小孩的名字叫花篮。小精灵一定要帮助皮皮找到朋友。可是蜥蜴小姐真的太可怕了。不知道为什么大家见了皮皮会跑。我也知道了。出来！快跟上！小朋友们，这个游戏真好玩，可以和皮皮一起玩吗？可以呀，皮皮来玩吧。谢谢你，我先把蜥蜴小姐放好。这是什么鸟？我也不知道，现在我们去查查吧。小朋友们也喜欢动物，对吗？对，皮皮也喜欢，可以和皮皮一起研究吗？可以。太好了，我还带着一只活的蜥蜴哦。大熊，大熊害怕动物吗？开什么玩笑！我大熊的字就是不怕字儿。太好了，等一等，终于给皮皮找到朋友了。别怕了，别怕了。大熊，真的不害怕吗？大熊不是说自己不怕吗？唉，小精灵们又失败了。不知道把头发都给想卷了，也没有想出来怎么帮助皮皮找到好朋友。哎呀，这回也没有办法了。看来小精灵要启动头脑风暴了。时间在滴答滴，快开动小脑筋，解决麻烦问题。聪明的小精灵，左边想一想，右边想一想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，有办法了！滴答滴答滴答滴，我们是聪明的小精灵。滴答滴答滴答滴，我们一起玩。有办法了！什么办法？要是皮皮不带着蜥蜴小姐，那朋友们就不会不理皮皮了。这么简单的办法，不知道怎么没有想到。等一等，有事儿呢。皮，慢慢说，不要着急。蜥蜴小姐离家出走了。皮皮是说蜥蜴小姐不见了。对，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。哎呀，我不会跑到玩具店里了。
上。哎呀呀，走这么远，蜥蜴小姐应该找不到小精灵了吧？小精灵都变得这么小了，蜥蜴小姐怎么会看得到啊？呀还是觉得好恐怖。有这么英俊帅气、高大威猛的，不知道保护着哎呀，还会感觉害怕吗？可是哎呀还是觉得冷飕飕的。冷飕飕？哎呀，不知道也觉得有点冷飕飕，而且不知道感觉有一双眼睛正在盯着小精灵。哎呀，保护不了！蜥蜴小姐在这儿呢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，不知道哎呀这是怎么了？对啊，你把他们怎么啦？丫丫现在没有那么害怕蜥蜴小姐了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哎呀觉得蜥蜴小姐很善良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蜥蜴小姐并没有把哎呀和布尔岛吃掉。为什么蜥小姐不把 AI 和布尔岛吃掉啊？哎呀又不是蜥蜴小姐，哎呀怎么知道蜥蜴小姐怎么想的？为什么 AI 要生气啊？为什么布尔岛不能知道蜥小姐在想什么呀？我也想知道她是怎么想的。我的朋友跑了，她为什么也要跑呢？那皮皮想知道是为什么吗？可能我真的很让人讨厌吧。伟大的国王，皮皮怎么能这么想呢？那还有别的原因吗？皮皮自己问一问蜥蜴小姐，不就知道了。呼噜呼噜呼，美梦成真。动物思想解读器可以解读动物的思想。这个真的可以吗？皮皮自己试一试不就知道了。蜥蜴小姐，你能告诉我你是怎么想的？因为我不想再吓到大家了。可是我不会觉得你很可怕。你不怕，并不代表大家都不怕。你把我带在身边，就没有人敢做你的朋友。可我不在乎。可是我在乎。每次看到大家见到我就尖叫，就逃跑，我都感到非常抱歉。蜥蜴小姐真的很善良。那怎么做，我才可以把你留下来？你不要再把我带在身边，我很愿意在家里等你。白天就你一个人，你不会感到寂寞吗？我们蜥蜴喜欢安静，白天自己安静地待在家里是一种享受。我会想你的，我也会一直想你。哦，太感人了，不知道要哭了，不知道这点全明白了。哎，看来小精灵不用帮助皮皮想办法了。皮皮以后不会总带着蜥蜴小姐啦。对，以后皮皮会交到更多的朋友。小精灵们，成功啦！王子，看我的，加油！加油！不知道回来了。不知道，不知道没事吧？伟大的国王，王子的胆子也太小了。没事，是不知道摔倒了。这个是谁的小珠子呀？不好意思啊，那个是我弄的。没关系，不知道啊，还能摔个大屁墩呢，哎，厉害吧？停电了！呀，王子不要害怕，只是停电而已。我要过！哎，伟大的国王，王子呢？在这儿呢。我有点怕黑。王子，伟大的国王，王子的胆子也太小了。没有。花生虫子啦！虫子！王子的胆子确实是小啊。
其实他们都叫我胆小鬼，你们能帮帮我吗？哎呀，王子放心，小精灵们一定会帮助王子的。呼噜小精灵启动头脑风暴。时间在滴答滴，快开动小脑筋，解决麻烦问题，聪明的小精灵。左边想一想，右边想一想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，有办法了！滴答滴答滴答滴，我们是聪明的小精灵。滴答滴答滴答滴，我们一起有办法了！等一等，要给王子上一堂训练课。上课？训练课。来，王子，一会儿不管遇到什么，都要镇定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！等一等，我下次一定会镇定的。王子，下次可一定要镇定啊！王子！哦，伟大的国王！不好意思，你再来，这次我一定会镇定的。算了吧，等一等，只有2只眼睛。哎，你相信我，这次我一定没问题。好吧，那就再相信王子一次。哎，对不起，等一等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那我们再来一遍。啊。别笑了，太吵了。王子好像不害怕了。诶，我是不害怕了。耶，成功了！等一等，太不容易了。等一等的特训有用吗？等一等也不知道。哎呀，不知道，去试一试不就知道了。关键时刻还得看大本事，不知道。呼噜呼噜呼，呼噜呼噜呼。王子，王子不是经过训练了吗？怎么胆子还这么小啊？这一回我一点思想准备都没有嘛。呼噜呼噜呼。哎，等一等就知道会是这样。这回等一等要给王子一个超赞的道具。什么道具？看等一等的。呼噜呼噜呼，美梦成真。不怕骗，吃了这个就不会再感觉到害怕了。真的？可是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啊？哎呀，一定会有感觉的。哎，有人来了，撤！王子，给，这是什么？打开看看就知道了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可爱啊！王子，你不怕？怕？什么叫怕呀？哈哈，成功了！哎呀，真棒！来呀！不知道，哎，停！完蛋了，一等！哎，你干嘛呀？别挡我看书。啊？
该谁了？不知道该谁啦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预备。快去游乐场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快走，王子！哎呀，不知道你干嘛呀？地震了，这里很危险啊！不是就是地震了吗？晃两下而已，瞅把你们吓！哎呀呀，王子现在什么都不怕，这样太危险了。一定要解除王子身上不怕片的药效。呼噜呼噜呼，美梦成真。啊？就随便这么喷2下，药就解除了吗？当然了。吓死我了！吓死我了！王子别怕。唉，看来确实恢复了。我怎么又成打妖鬼了？那是因为等一等已经解除了王子身上不怕片的药效。啊！快给我药片！我不想当打妖鬼。哎呀呀，看来小精灵们又想别的办法了。小精灵们呀，加油加油加油！伸出你的手，伸出我的手，勇敢挑战那怪兽，噩梦全赶走。我们一起加油加油，下次更努力，握紧拳头，睁开眼，发现新的宇宙，创造我们的星球。有办法了吗？没有。哈哈哈！果然是胆小鬼。王子，王子，你看到我的小猫了吗？他是胆小鬼，如果真看见了猫，他肯定吓跑了。哎呀呀，大熊太欺负人了。不知道要去帮助王子。等一下，小精灵也不能总跟着王子啊，王子要自己勇敢起来。小心！哎呀呀，王子是怎么做到的？对啊，胆小鬼你是怎么做到的呀？大熊，你才是胆小鬼呢！王子最勇敢了。什么？你说勇敢？勇敢。不知道也觉得王子实在是太勇敢了，而且不知道还知道王子的脸上多了一个圈儿。虽然多了一个圈儿，不过王子身体里还是很有勇气的，只是王子没有感觉到。这么说，我不是胆小鬼啦？对，你刚才确实比我勇敢。耶！成功了！大熊总是欺负人，正义的使者要教训大熊，别多管闲事儿。对不起，再高一点。哎，这意思。诊断证明书，姓名小喇叭。一比。感觉一比。我的天呀！等一等，想知道为什么大人要把游乐场变成停车场？停车场能收费，游乐场能干什么呀？连不知道都知道停车场能干什么？不知道。游乐场可以有开心的地方。有办法了！等一等，要发送宇宙电码寻找魔多星。不知道也要启动头脑风暴，向全宇宙发送波斯汀。寻找魔多星。来吧，丫丫，给不知道拍照吧。哎呀，不知道。我还想看见了吗？就连袜子都是等一等和哎呀呀帮助博尔岛找的。忘了就忘了呗，昨天。王子
子，来给。哎呀，新的升级版的星云无妖癖。新鲜的美梦好处多，千年的秘密不能说。闭起眼睛唱起歌，呼噜精灵真快乐。神奇的咒语，呼噜呼噜呼。新鲜的美梦好处多，全都交给我。这里是精灵的王国，欢迎来做客。新鲜的美梦好处多，全都交给我。这里是精灵的王国，欢迎来做客。国王怎么来了？哎呀呀，国王是出了名的捣蛋国王。没出现证明好事啊！本国王可以加入救援队吗？哎呦哎呦！谁欺负王子了？大熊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哎呀！大熊把超人盔甲给偷走了，现在他处处找我算账呢。